北京有一句话讲，叫做接地气儿。其实只有真正的就是住进这个院子里面的人，才能够感受到这种你和自然还有周围的社会环境之间的一个交融的关系。我的这个朋友呢，他就是在西海边长大的。当时他找到我就说，希望是这里虽然是一个厂房，但是希望能够把它改造成一个有这种胡同生活特质的这种空间。所以我们首先对这个原来厂房所做的一个操作就是整理。那么我们把原来南边厂房中间质量不太好的一部分拆除掉，还有整理了东侧的一些临时的构筑物，这样呢就在这个一个狭长的空间里面，形成了一个剖面上宽度上有变化的这么一个层次。第二个操作是在这些剖面上有收放变化的这种空间衔接的部位，我们置入了一些像廊道啊、挑檐呀，还有照壁这样的3个这种衔接的东西。然后还加上面向西海这边有一个大门这样一个界面，然后面向这个德胜门内大街就是一个封闭的大门。所以这个5条界面把整个空间在纵深方向上划分出了这种层次，也就形成了这个三进院。我们在院子的改造中选择了一些比较自然的，同时又比较有文化沉淀的这种材料，但是我们都是通过一些新的搭接方式和新的工艺来使用它的。比如说灰砖是四合院最传统用的材料，我们在这里面实际上尝试了使用这个5种不同深浅打磨程度的这个火山岩，所以它形成了5种不同的深浅颜色，就像这个中国的这个国画里常说的叫墨分5色。我们在后院的空间里面使用这个叠放的这个瓦做了一个这个围墙的这么一个屏风，那么每一片瓦都有一个轻微的角度旋转，那么整体放在一起，它形成了一个动态的这个有光影变化的这么一个瓦围合的这么一个空间。我们选择了秋木来做我们的木门窗，因为秋木的这种木质还有它的色泽跟灰砖啊还有这种瓦是非常，我们觉得有一种非常原生的就很搭配的感觉。我们研究了一整套新的做法，这个木门窗它是怎么样去拼接的，怎么去选择合适的这种纹理走向的秋木，然后用什么样的搭接方式。当然随着时间的变化，它会逐渐的像这个很多原木的东西一样，它会变色，它会褪色，但是这个其实都是它作为一种自然的木材一个自然的一个变化，但是它会跟整个院子里面的这种气氛这种气质非常的融合。一般当我们谈到胡同和四合院的时候，人们经常讨论的是它的保护或者拆除。我认为当某个事物它变成了被保护的对象的时候，它就失去了它的生命。但是胡同这种东西从它诞生以来一直持续不断的在变，不断的自我更新。这个三进院就提供了一种新的一种日常生活的足迹。那么让这个里边生活的人，他的这个日常生活的足迹可以在这里面很自然的展开，同时可以从这里面扩散出去，和周围的西海边的这个环境，在这个环境里面展开。